家中或者你身边的朋友有经常喉咙咳不出有痰的，我们来看这个药款冬花。这个药方里面你写冬花，他们就晓得是这个。你看它这个样子，毛茸茸的，质地非常的轻，颜色带点粉红，很好看。这个是止咳化痰非常重要的一味药。你在开处方的时候，你不要开多，开个2钱就不得了啊，因为它质地很轻嘛，2钱就一大包。这个药它的味道是辛甘，诸位要记得，辛甘发散为阳，所以它是阳性的药。阳性的药有什么好处？它能够化水，能够利水。你身体里面的阴邪，不管是寒是湿是痰，都是阴的，你就要用阳药去化它。这个款冬花药性是温性的，所以它专门治疗肺里面的寒痰。它主治呢，你看本经里面写的润肺祛痰止嗽，是肺家的大药，什么肺痿肺痈都可以用。因为它是温药，所以你治疗寒性的肺病效果是立竿见影，一记就知。什么叫寒性的肺病？很简单嘛，病人一来就跟你说，医生啊，我这个咳嗽白天还好，晚上一躺下去就咳，根本没办法睡觉。你问他口渴不渴？不渴。但你听他的声音，喉咙里面好像有水声，咕噜咕噜的，有时候他呼吸你都听得到肺里面有水的声音，咻咻咻的。咳出来的痰呢是白色的，清晰的，像泡沫一样，这就是标准的寒饮速肺，寒痰嘛。这个时候你用款冬花效果就非常好，治肺气心促，就是呼吸很短，气接不上来，咳嗽不止。你想想看，肺里面都是冷的痰水，肺好像一个气球，现在里面装满了水，它当然张不开来，你气就吸不进来嘛，所以呼吸就短浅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款冬花是温的，心散的，一下去就把这个寒痰水气哗一下就给你化开来，排掉了，肺清爽了，它就能够正常的开合，呼吸自然就深了，咳嗽也就停了。那这个药好用在哪里？它虽然是温药，但它不是那种大热的药，不是像附子、干姜那么凶猛，它是温和的，辛甘润，所以禁忌很少。你看书上说，因为它药性是辛散，能润燥，甘缓而和，所以有的时候你碰到咳嗽，搞不清楚是虚是实，是寒是热，你用冬花下去都不会错，它没有那么强烈的偏性，说一定要寒症才能用。你如果是热症的咳嗽，比如说黄痰、粘稠的痰，你用冬花，它虽然不是主力，但它有润肺化痰的功能，也不会把病情搞坏，很安全，对不对？所以经方家很喜欢用它，因为它很平和，很安全，效果又好。这个药啊，生在冬天的冰雪里面，天寒地冻，万物都凋零了，它这个花从土里冒出来，而且这个花是开在根的下面，不是长在上面的。这代表什么？这是坎中阳，坎卦是水，中间一个阳爻，代表水中有真阳。这个款冬花，它就是把大地的阳气从最底下冰雪里面硬是把它顶出来开花，所以它的药性就是能够引动阳气，把肺气往下拉。我们治咳嗽、治气喘很重要一个观念，就是要降肺气，肺主肃降，它的气要往下走，跟肾相通。如果肺气不降，一直往上逆，你就会咳会喘。那能够引肺气下行的药，金石类的药里面最有名的就是磁石，磁石很重，对不对？磁铁嘛，它那个力量就是往下的，所以我们治疗气喘、肾脏病、水肿都会用到磁石，把那个气往下吸。那植物药里面呢，花类的药，这个款冬花就是最好的引肺气下行的药之一。它质地很轻，但是它那个性、那个力量就是往下走的。所以张仲景在用的时候，常常是款冬花跟紫菀配在一起用，紫菀也是入肺的，也是化痰止咳的。这两味药是药对，常常一起出现在经方里面。所以诸位要记得，款冬花引肺气下行，能止咳，能定喘，专治肺寒之咳。
我跟诸位讲个案例，我以前有个病人，一个老太太，大概70多岁，慢性支气管炎几十年了，每到冬天那个咳就发作，咳到晚上不能躺平睡觉，只能坐着睡，一躺下去那个痰就涌上来，马上就咳醒，咳出来的痰都是白色的泡沫痰，量非常大。她来找我的时候脸色是苍白的，讲话有气无力，走几步路就喘。我看她那个舌苔是白腻的，水滑水滑的，一摸她的脉沉迟无力，这个一看就是阳虚，寒饮停在肺里面，标准的射干麻黄汤证，里面就有冬花、紫菀。我开处方的时候就用经方、射干、麻黄、生姜、细辛、五味子、半夏，然后冬花、紫菀我加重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咳得太厉害了，那个痰太多了。我跟他说，你这个药喝下去可能会有点热，身体会微微出汗，这是好事，代表药力到了，再帮你把身体里的寒水排出来。结果他药才喝了一天，第二天回来看我，很高兴。他说，林医师，我昨天晚上几十年来第一次可以躺平睡觉了，虽然还是有一点咳，但是那个痰少了非常多，胸口感觉松开来了。你看药对症了，效果就是这么快。这就是款冬花的力量，它配合上麻黄、细辛这些辛温的药，那个力量是很强的，直接把肺里面的陈年老痰、寒饮整个给它清扫干净。所以诸位，你当中医辨证一定要准，看到白痰、清晰的痰、怕冷不口渴，这就是寒症；看到黄痰、粘稠的痰、口渴、喉咙痛，那就是热症。寒症你就用温药，热症你就用寒凉的药，方向对了，效果就出来了。而款冬花就是你手上对付寒痰咳嗽的一张王牌。讲完了药，我们来讲一个食物，这个比药还重要，因为你不可能天天吃药，但你不能天天不吃饭，对不对？所以真正的中医高手都是在厨房里面的，厨房就是你最好的药房。我们中华文化的智慧，药食同源，很多东西你吃对了比吃药还好。那讲到化痰，有一个东西冬天菜市场到处都是，便宜的要死，但是效果非常好，家家户户的冰箱里可能都有，就是这个白萝卜。很多人看不起白萝卜，觉得这个东西太普通了。我告诉你，越是普通的东西，越是上天给我们的宝贝。白萝卜它性是凉的，味道是甘、辛、入脾、胃、肺经。你看它3个经都入了，它有什么功能？清化痰热，消积导滞，下气宽中。简单来说，它就是你消化系统跟呼吸系统的一个清道夫。不管是你吃太多东西堵在胃里面造成的食积、腹胀、呕吐、反酸，还是因为感冒发烧以后肺里面有热造成的痰热咳嗽，白萝卜通通有办法。所以懂养生的人冬天都离不开白萝卜。为什么冬天特别需要它？冬天冷，大家户外活动少，窝在家里就容易吃得多动得少，暖气房一待，火锅、羊肉炉、麻油鸡一吃都是热的油腻的东西，很容易就吃撑了，肚子胀气。这个时候白萝卜的作用就来了，它里面有那个挥发性的芥子油，那个辛辣味就是从这里来的。这个东西是天然的顺气丸，它能促进胃液分泌，帮助你的胃肠道蠕动，你肚子里的浊气噗一个屁就排出去了。你吃的太油腻，感觉胃堵得慌，你煮一碗白萝卜汤来喝，喝下去没多久就感觉肠胃整个通畅了，人就舒服了。那这个顺气跟化痰有什么关系？关系可大了，各位一定要记得这个观念。中医看痰有一句至理名言，叫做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助痰之器。这是什么意思？脾就是我们的消化系统，它负责把我们吃下去的食物和水运化成身体可以利用的精微物质，然后输送给全身。这个过程需要能量，需要热量，我们中医叫脾阳。肺呢，它就像一个仓库，它只是储存痰的地方。如果你的脾胃功能很强，脾阳很足，就像一个火力很旺的炉子，你吃东西喝水下去，它很快就给你煮熟，变成干净的能量，那身体里面当然就没有痰湿了。
可是如果你的脾胃虚弱，脾阳不足，这个炉子火力不够，东西吃下去半生不熟，水也烧不开，就变成一锅黏黏糊糊油油腻腻的半成品。这个半成品就是湿，湿气再凝聚的久一点就变成了痰，然后脾胃会把这些东西连同那些好的精微物质一起往上送到肺，肺就倒霉了，它变成一个垃圾桶，专门收集这些从脾胃来的痰湿。所以你喉咙里有痰，肺里有痰，你光去治肺吃化痰药那是治标，只是在清理那个垃圾桶。你今天清完了，明天脾胃那个垃圾工厂又生产出一堆垃圾送过来，永远清不完，对不对？所以真正要根治痰的问题，要从源头下手，要去健脾，去恢复脾胃的功能。当你的脾胃功能恢复了，它不生产痰了，你肺里的痰清掉以后，就不会再有新的来，这个病才算是断根了。那白萝卜它下气宽中的功能，就是直接的帮你调理脾胃。你中焦的气机堵住了，脾胃就不能正常运化，它就会生痰。白萝卜把这个堵塞给你通开，气顺了，脾胃的功能就能慢慢恢复。脾不生痰呢，你喉咙里自然就清爽了。所以说治痰要从脾胃入手，这个观念非常非常重要。除了健脾之外，白萝卜本身也能直接养肺。冬天天气很干燥，很多人会觉得喉咙干干的，像有沙子在里面一样，动不动就想咳，咳起来又停不了。中医说白萝卜辛凉能润燥，它那个辛味能散，凉性能清热，合在一起就能润燥，所以它对于那种肺里面有热，因为干燥引起的咳嗽、黄痰、黏痰效果特别好。你看一个白萝卜对下面能通利脾胃，断生痰之源，对上面能清润肺脏，化以沉之痰，这上下通治，标本兼顾。你说它是不是个宝贝？而且白萝卜里面有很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还有那个芥子油，这些都是现代医学也承认的好东西，它们能提升你身体的抵抗力，让你的血管更健康。冬天不是容易感冒、流行呼吸道疾病吗？你多吃点白萝卜，抵抗力强了，就不容易被传染，对于心脑血管病也有很好的预防作用。好，那这个白萝卜到底要怎么吃，化痰效果才最好？我教诸位几个最简单、最有效的方法。第一个，如果你是那种热咳、喉咙痛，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、粘稠的，甚至有点带血丝，胸口感觉很闷，喘不过气来，这个就是痰热壅肺。这个时候你要用萝卜冰糖根，材料很简单，白萝卜大概150克，就是一小段，冰糖20克。你把白萝卜洗干净，可以去皮也可以不去皮，带皮的效果更好。把它切成薄片，然后跟冰糖一起放到锅里面，加适量的水，不要太多，大概盖过萝卜就好。然后开火去煮，煮到那个萝卜变得很烂，汤水变得有点稠稠的，像根一样，就可以吃了。这个要趁热吃，吃下去以后，整个胸口都会感觉很舒畅。为什么？白萝卜是清热化痰的，冰糖是润肺止咳的。你那个痰是热的、黏的，代表肺里面有热，而且津液受伤了，所以很干燥。白糖、砂糖是热性的，不能用，要用冰糖。冰糖是凉润的，白萝卜把那个热痰给你清掉，冰糖把那个干燥给你滋润一下，一个清一个润，搭配的天衣无缝。所以专门对付这种痰热咳嗽、痰中带血的，如果家里没有冰糖，用麦芽糖，就是饴糖也可以。饴糖是补中气、润肺的，效果也很好。这个方法适合痰热咳嗽的人常常吃。第二个，如果你是那种感冒好了以后，咳嗽一直拖拖拉拉好不了，咳了好几个礼拜，就是所谓的咳嗽不断尾。或者说你平常就脾胃比较虚，容易消化不良，吃完饭就觉得堵得慌，喉咙里老是有痰，这种就是脾虚生痰的类型。这个时候你要用白萝卜陈皮饮，做法也很简单，你去找一片好的陈皮，就是橘子皮晒干的，放得越久的越好，年份高的那个燥性都去掉了，只剩下理气和胃的功效。然后白萝卜切几块，如果你觉得有点燥，还可以加几块雪梨。把这3样东西，陈皮、
白萝卜、雪梨一起放到锅里去炖，用文火慢慢炖，大概20-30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个方子好在哪里？你看白萝卜煮熟了以后，它的寒凉之性就大大减弱了，剩下的是下气和中补脾运食的功能，它帮你把中焦的气理顺。陈皮呢是理气健脾燥湿的猛将，它专门化那个脾胃生出来的湿痰，一个顺气一个理气，两个加在一起，专门把脾胃这个生痰的源头给它调理好。雪梨呢是润肺的甘寒的，可以平衡陈皮的一点点温燥，同时又能直接滋润肺脏。所以你这个喝下去，一方面调理脾胃，让它不要再产生新的痰，另一方面又润了肺，化掉旧的痰。对于那种感冒后期的缠绵咳嗽或者脾虚痰湿体质的人，这个就是最好的保养品。第三个，如果你说老师我这个人最懒了，你讲的那些我还是觉得麻烦，有没有更简单的？有，绝对有，大道至简嘛。你就去菜市场买一根白白胖胖的大萝卜回来，把它洗干净，切成小丁，丢到锅子里面，加水熬成萝卜水，你就把它当开水喝，不要加糖，也不要加任何东西，就是原味的萝卜水。你每天早上、中午、晚上各喝个半碗，你就坚持喝个几天，你再感觉看看你喉咙里的痰是不是少了很多，胸口是不是舒畅了很多。这个方法虽然简单，但它抓住了白萝卜最核心的功能，就是顺气、化痰、利消化。只要你坚持，一定看得到效果。这个对于各种类型的痰，不管是寒痰、热痰，只要是有形的痰，它都有清除的作用。因为它是食物，很平和，你不用担心吃错。所以诸位你看，我们中华文化的智慧是不是很了不起？一个菜市场的白萝卜，你如果不懂它的性味，不懂中医的道理，它就只是一个菜。可是你一旦懂了，你知道它能入脾胃肺经，知道它能顺气化痰消积，它就变成了你手上调理身体的法宝。尤其是痰这个东西，很多人被它困扰一辈子，到处看医生，吃各种化痰药都断不了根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都只盯着肺在那个垃圾桶里面掏来掏去，却不知道要去关掉那个制造垃圾的工厂。那个工厂就是脾胃，你把脾胃顾好了，饮食清淡一点，不要吃那么多冰的、油炸的、甜腻的，这些都是生痰的东西。然后常常用白萝卜这种食材来帮你理顺中焦的气机，源头一断，肺里的痰清掉之后，自然就不会再复发了。